来了，OK，好。Hello，Hello，Are you？Hi。Hello。好，那我想我们从哪里开始好呢？从头吧。好，那可能我们还是先从就是我们这边自我介好绍啊，开始嘛，就是可能，没问题。那我的声音你听得到吗？没好，问题。我现在没有录荧幕画面，那就只是录我自己的镜头跟大家的声音这样子。那这个简报就是我不知道可公开程度如何，但是反正我们就是目前为止我们录影的原则是只录我这边的镜头这样。好的，没问题。那声音也没问题，对，我们可以，应该是可以这样做。所以之后会就是用这个形式来做逐字的记录就要看你们的偏好。我们也可以直接出 YouTube。那吗？对 YouTube 当然是 Creative Commons Attribution，那还可以再去整理成逐字，或者是如果你们讨论结果觉得说逐字比影像好，那这样我们当然也可以提供这个服务，不过就要等一下。好，没问题。谢谢。那我想，我们这边可能我们团队的成员这边做一个简单的介绍，好，那就是我是 Johnson，然后是这个专案的发起人，对，然后可能请大家讲一下，像是比邻。嗨，我是比雷林。大致上就是我不写程式，但其他事情就会多少做一点。谢谢。嗨，我是卢璇，那我是 CoFed 的成员，那主要做比较多产品和资源募集的部分，最近，在，嗨，大家好，我是 GGM，我也是 CoFed 的成员。那，我负责的项目是，那些文章的自动的标记，就是 data scientist 的部分。那之前也有做 Trello 的部分，但是最近参与程度比较少一点，但是还是希望一起参与会议，了解一下情况。谢谢。好，那我们这边就开始简报吗？好，OK。那这边的话就是，诚如之前的 email 所提的，我们这边想要提的两个部分，今天想要讨论的东西，一个是，我们原本设想的一个所谓的，ecosystem，或者是有更多人投入查核，然后的这个状况其实没有发生。然后再来就是我们从作为一个社群，自己社群的 facilitator，我们自己要 facilitate 我们自己社群的贡献的时候，其实也遇到了一些问题。那之后就是由后面的投影片来做呈现，这样子。那首先我们可以先盘点一下 CoFax 目前，我们可以提供的公开资源以及 target audience，基本上都是面向社会大众。那首先就是，第一个是我们的自己的这个 AI 机器人，其实是让第三方工程师可以去开发一些classification 的东西，然后来 classify 目前 CoFax 上面的机器的一些讯息。然后主要的部分其实是出现在这个地方，就是无论是第三方查核组织还是志工的编辑，他们其实都会有办法，都可以在 CoFax 的网站上面看到最新的使用者回报的讯息，然后提供查核的回应。然后在这个地方呢，使用者的部分就是透过 Chatbot，他们可以提供最新的讯息，然后收到这些编辑所撰写的回应。然后再来这个地方是贡献的部分，那蓝色的部分呢，则是我们所提供的开放资料，例如说像我们的有一个统计的分析网站，就是把所有的讯息在我们在什么时候收到，然后在什么时候会每一则讯息在什么时候有多少人查询这些资讯，我们都放在我们的公开的 Analytics 那个 cofax.tw 斜线 Analytics 这个网站。然后其实就有蛮多的研究人员是可以直接看这样子的网站去做事情，以及等一下我们也提到说，我们的 API 伺服器其实是可以查询这些资料跟回应的，这个伺服器也是公开的，所以会有第三方的应用。对，然后所以整体使用的状况是这样子的，就是我们这个地方其实编辑们其实除了我们自己，然后还有很多热心的网友，以及就是我们有看到说像是 MichaelPen 的站长。然后还有 TFC，他们其实也会上来到 CoFax 的地方去贴回应，然后把他们的所撰写的查核文章，写成是 CoFax 的回应，对，然后这是一个互惠的状况，就是 CoFax 的讯息可以有专业的市查核人员来回应，而我们 CoFax 以及下游的 Chatbot 的使用者，
在接收这个回应的时候，这些使用者也可以透过这些查核组织他们所贴的连结，自己回到这些查核组织的网站上面去看到回应。然后如果有一些查核组织是靠流量来补贴使用费用的话，那其实也是这个地方我们也可以做一个像是导，就是透过这样子的形式来做导流。对，那目前的话，这个第三方 chatbot 的部分，其实过去有美玉仪跟趋势科技防盗达人，那目前趋势科技防盗达人暂停使用了，然后状况的话，我们等一下再描述。对，那针对这样子的一个生态系，我们其实原本设想的东西，是一个这样子的互动，就是 CoFace， 就是诚如刚才所介绍的，我们会提供这些谣言啊、查证资料啊，还有一些公开的东西。然后对于下游 chatbot， 也就是美玉仪这样子的 chatbot， 他们其实，我们提供给他的东西其实应该就是这两项。然后我们其实期待说，这些使用者他们，看到 CoFace 的回应之后啊，这些 chatbot 其实，这些使用者在下游 chatbot 的互动可以提供一些新的谣言回 CoFace。然后新的评价就是针对这些 CoFace 的现有回应，他应该可能也要给我一个，哎，这个回应到底有没有用，有用还是没有用。 CoFace 的 chatbot 本身是有接收这个东西以及使用这个东西来看到底我们是不是需要新补一个回应，这样的状况，是我们希望收到的。所以我们也希望说一个理想良善的互动应该是会包含说，当我们提供资料给下游之后，我们也会希望有这一些 input 能够回到 CoFace 的社群，这样子的话我们才会有更新的谣言以及更新的就是更好的回应再回头提供给这些下游的 chatbot。 不过实际状况其实是这样，就是大概在2020年的时候，我们观察到的现象是下游的 chatbot， 例如说美玉仪或者是就是科技防盗达人，他们的使用者数越来越多，然后比 CoFace 本身，还要多很多。然后这样的状况就是说，我们基本上还是 一贯的开放，把东西开放给下游的 chatbot 之后，使用者其实到 chatbot 就到下游的 chatbot 之后，他们就停了。也就是说，我们之后其实我们在2020年有一段期间，我们是不知道说一则讯息到底有多热门的，因为这些查询其实都停在下游的 chatbot， 然后我们不知道说，哎，其实这则讯息很热门，或者是有一个回应可能其实很多人觉得很有用。那可是我们其实并不知道，因为就是下游的 chatbot 就是没有收这样子的资料。然后 CoFace 这个地方其实我们就会变成说，啊，这个回应其实没有办法拿这个，哎，你的回应其实很多人看哦，这样的东西来鼓励编辑。那就是说这样子我们就变成是呈现是一个单向的状况，那这些下游 chatbot 使用者互动并没有灌回到 CoFace， 那更遑论说可能更高阶的，哎，更多人认识 CoFace 之后，希望可以有新的使用者加入，或甚至是如果他们觉得回应不够好，可能有更高阶的应用，也就是他们可能会成为新的 CoFace 编辑，这些东西，也都付之阙如，因为这可能是更高级的互动这样子。所以实况的状况是这样。那二零二零年的时候，我们其实有自力救济式的做了一些事情，那包含是说，我们其实有试着去发，例如说美玉仪在2020年的时候是 open source 的，所以我就发了一个 PR， 给美玉仪那边说，那是不是可以帮我们，就是说如果你现在没有回应的话，传讯息给 CoFace。 然后那个时候美玉仪的开发者就说好，所以，我这一边就发了一个 PR。 然后，哎，后来使用者数有真的变多了，就是在10月15号上线之后真的有变多了。不过后来当然美玉仪改版了嘛，所以东西就，所以 这整个流量就再度的就下滑了。对，所以，我们就变成是说，我们在这个地方学到的一个 lesson 就是，因为我们当时的资料是以 CC0 开放，所以其实我们没有办法有任何的，强制力要求说，嘿，拜托你们一定要就是让东西拿回来，就是 CoFace 可以，就是让资讯可以回到 CoFace 来这样子。所以刚才所提到的这个所谓单向取用的危机依然存在。所以，接下来下一步我们其实做的事情就是我们在今年农历新年左右，其实跟，非常感谢 OCF 以及周松对提供了非常多的法律协助的一些资源，所以我们其实把我们的，开放资料从 CC0 变成是 CCBYSA， 然后有一个明确的 licensor， 就是 CoFace Working Group。 然后我们从贡献者接收这些 CC0 的贡献进来之后，我们 CoFace Working Group 把它，
把这个集成的资料库的结构资料用 CCBYSA 再开放给出去，开放出去，然后透过 CCBYSA 的 BY 的 attribution 条款，我们要求说使用 COFAX 资料的人都应该要明确的标注 COFAX 的我们有一套自己的 attribution， 然后那 attribution 其实是透过一些方法可以让 COFAX 的 chatbot 可以收到新的使用者回应以及新的使用者的，就是利用 LINE 的 URL scheme 之类的机制。所以在这个东我们其实就是用这个东西，我们推出了这个 CCBYSA 的条款，我们改 license 之后，有请美玉仪跟趋势科技来做就是跟进这件事情。所以美玉仪其实是在2021年的2月的时候做了，所以在这个时候这边看到的这张图是 COFAX 的官方账号，COFAX 的 chatbot 的加好友数跟就是被封锁的状况，所以看到说其实在2021年的二月的时候确实是中2月19号的时候就上线，所以人数就稍微再多了一些这样子。不过趋势科技那个地方其实就遇到困难，因为他们说他们有内规，所以他们不允许这样子的导流的一些导向的一些机制，所以我们这边就只能说，那根据这个 CCBYC 条款，你可能就是不符合这一个条件，那你们就要暂停使用 COFAX 的资料。所以目前的状况是这个样子。所以我们总结一下 COFAX 目前的状况，以及刚才所提到的一些 measure， 对这个状况的影响。首先呢 ，COFAX 它的整个资料流程基本上就是像是图上面画的这样子，哎，有 chatbot， 有网站，然后志工回之后回到 chatbot 这一波。那这个 chatbot 目前其实是收录了50000则左右的讯息，然后有这么多的年有效回应。然后网站本身，因为其实蛮多的使用者是透过在网络上 Google 一则谣言进到 COFAX 的，所以其实有蛮多的 page view 是在查谣言的，所以也有蛮大的人其实是从网站来的。然后再来就是查核编辑的回应，就是大概每一周大概会有10个左右的编辑。对，不过当然对比刚才比林所提的，就是每一天以及每一周的讯息数，可能其实还是有一点使用上的失衡的状况。然后再来就是每日有效好友目前的话是21万左右，那这个其实是远低于美玉以及远低于趋势科技的。然后 daily active user 大概是这样子，然后5月15号单日是因为疫情的关系有飙高到大概9700多人，不过后来有下降。那这些数字其实是从刚才看到那个 analytics 的资料所拿出来的这样子。那我们刚才提到这些CCBY 跟 SA 努力以及跟下游的 chatbot 沟通的这些努力呢，我们其实是有点像是针对说这个黄色的这两块部分，哎，透过这个 CCBYSA 的这个 attribution， 我们现在有比较正常的新讯息 的收发，以及可能有一些就是觉得有用觉得没用的回应，透过美玉仪的 chatbot 导流到 COFAX 机制之后，使用者可以继续在 COFAX 的 chatbot 提供继续互动，那包含说可以有觉得有用觉得没用的回应，以及 COFAX 未来有新的回应的时候也会推播给使用者，这些都是美玉仪跟 chatbot 这个地方有 COFAX 这个地方是有做到的部分。那趋势科技访谈答案部分就断掉了，所以这个部分其实我们刚刚提到这些东西其实都是针对使用的数量的部分，使用者数量的部分。那使用者一多就会后续就会遇到一个问题，就是使用者多，那编辑的部量数量可能也会需要变多一点，否则我们会没有办法达到使用者数跟编辑数的均衡。那为了要平衡这个编辑跟使用者数，那我们其实有试着促进使用者，就是试着促进 LINEBOT 的使用者让他们变成编辑。所以其实我们大概每2个月会有一次透过在 LINEBOT 上面推播一则讯息，这个就是让然后说我们现在有一个所谓的编辑小聚，然后让就是LINEBOT 的使用者来参加，其实是所有使用者都可以来参加，不过后来我们发现说大部分人都是从 LINEBOT 的推过来的啦。对，就是 这些小聚里面，我们每次大概会有20个人，然后蛮多都是跟上一次的小聚不重复的，然后我们在这样子的场合里面，我们等于是聚集了很多 LINEBOT 现有的使用者，然后在这个地方我们会教他们到网站上面来
看到说，哦，你们平常在使用 LineBot， 它背后的资料库长得像这样子。然后我们会在现场教他们去怎么评价现有的回应，以及试着去挑选一则新的讯息来撰写新的回应。所以这群使用者等于是说，他们原本是 LineBot 的使用者，在这样子的小聚里面有一些机会去了解 Codefest 实际的这一个群众协作的运作模式，然后呢也有一些经验。那后来我们的想法是，就是会发现说，其实大部分的编辑还是会在来过之后可能就会比较少贡献，毕竟其实贡献 Codefest 其实是贡献一则新的查核回应是非常花心力的部分。不过最近一周可能因为工程的关系，以琳这边有观察到说有一些过去的编辑有好像有一些回来的迹象这样子，不过这个是最近的状况。然后再来就是比琳在2021年开始有次去纠松团所办的临时小学校的 workshop， 那这个 workshop 他们其实等于是我们会有一个固定的有点像是讲课的时段来讲 Codefest 以及就是群众编辑这样子事情，然后人数这次每一次活动人数都不固定，然后对象呢是高中跟大学生。那编辑小聚的部分其实可以看到说，其实年龄层是就是 Codefest 的使用者层，对，大就是年龄会比较广一些。那临时小学教就是for 这些 students 的状况。然后除了把这些人带进门之外，我们在思考说，作为一个促进这个编辑的社群的角色，然后我们自己又是编辑者，我们自己其实也在想说，到底还有什么方法可以让编辑除了领进门之外，还可以持续在这个平台上面找到一些什么，让他们觉得说不会在这个平台上面就是空手而回，花了那么多时间然后不知道有什么东西出来这样子。所以在比较内在动机的方面，我们其实在2020年去年其实有做一个蛮大的改版，然后其中网站上面有做一个蛮大的改版，然后其中一个改版其实是我们针对每一个编辑，我们其实会 visualize 像 GitHub 一样 visualize 大家的贡献，就是对做了哪一些回应这样子。然后除了这样子的内在动机之外，其实我们在去年也有做一个比较小的尝试，是透过实质的奖励，然后来对于这个使用来让这些使用者数跟编辑数可以再平衡。然后当然这种所谓的实质的奖励就很明确，所以在2020年的时候确实是有收到成效，所以我们可以知道说 OK 好，如果我们真的有一些实质的奖励的话，那么确实是有增加。不过当然这个部分就会有一些，我们在实做这个之后我们知道成效，可是其实我们在实做的当下其实有注意到一些问题，就是我们其实不太确定说就是大众对群众协作的想象，当他们听到群众协作这件事情的时候，是不是其实心里面是想象说这群人基本上就是完全的志工，他们对公益服务或者是的想象是不是就是他们就不应该要拿钱做事情，那这件事情会影响到说我们用实质的奖励去促进编辑这件事情到底是不是可行这样子。所以最后我们做一个小小的总结，就是我们最后问题等于停留在说Codefest 这个地方，我们希望这个社群可以促进说他们可以更回到这个地方，然后如果他们可以不空手而回的话那更好，我们不是就是单纯的靠口号啊或者是感召，而是我们有一些实际的东西让 Codefest 的编辑可以带回去。那我们可能已经试过了一些像是小剧，像是刚才的 profile page，像是贴图贴纸这些东西的这些方法来试着增加编辑以及让编辑有一些 incentive 的动机。那问题是还是其他的部分，就是我们目前还在 brainstorm 有没有其他部分，然后其实也蛮好奇说如果是从PDS 或者从政府的角度会不会有什么样的想法针对说促进这个民间的人，如果任何人对这种所谓的假讯息或者不实讯息他们有热忱的时候，是不是有办法可以把这样子的一个热忱导向到
说到 CoFest 来贡献，然后我们又可以提供一些什么东西让他可以维持这样子的贡献。对，那以上大概就是我的就是 presentation， 那有没有其他人想要补充的呢？协作这边，我这边还有尝试去问过媒体业的合作，就是说，如果让我们上面辟谣参与程度比较好的编辑可以得到一些，比如说实习或工作的机会，那能不能促进编辑的参与？可是得到了一个讨论，后来得到一个结果会是，新闻媒体业并不是一个这么难进入的产业，所以对于很多人来说，想要如果真的想要进入这个产业的话，他其实应征是很容易上的，不见得要去参与这相关的专业也可以。当然有可能是因为我问的媒体的属性的关系，那比如说可能我再去尝试去跟不同的，比如说类似报道者这种名声比较好的媒体合作，可能有不同的结果。但我们有尝试说，哎，我能不能让媒体的查核志工的参与变成他履历上的一部分？就像我们工程师，我开源贡献这个专案，它本身是可以成为你履历上的一部分。这是一个我们也有尝试过的一个方向。看，另外两位也要补充吗？我认为，刚刚提到的几个点都明确的表示说，是这个社群其实已经经营了很久，可能从2016年开始做之后，到今年已经第五年了。但是随着社群的扩大，也慢慢发现了许多问题，比如说，使用者增多了，但可能你实际上服务的使用者可能并不是真的使用这个 Chatbot 的使用者，那会造成这个社群做得越好。可是可能没有办法让同样的能量再回到这个社区来。那我觉得这件事情对于协作者来说会可能并不是那么的好，因为他可能没有办法在参与这个社群的过程当中找到自己的内在动机或者是成就感，因为他并没有办法因为这件事情被鼓舞到。那这件事情我会认为说经营公民科技社群会希望让贡献者可以看到他努力的意义跟努力的价值，然后也包括像是如果像是商业公司的使用，有的时候会造成这边的 organizer 跟社群之间一些误会，因为像商业公司可能在被受采访的时候会提到很多不是社群的参与者可以理解的部分，那可能会因此产生误会，认为说哦，是不是COVID 真的假的？跟商业公司谈了什么样的商业的条例，把他们的贡献或者是资讯贩售或者以对价关系交出去的？那这个部分的经营，我认为也是我想要请教的地方。谢谢。OK， 所以就是快速、公平、有趣。但是如果觉得不公平就不会有趣，就算真的有趣但是不公平的感觉一直在，就越来越没有趣，感觉上是这个意思。 OK， 好，那想先问说燕宁跟旁边应该是紫薇吧有没有要询问的或者是补充的？我没有。我好奇哦，像刚刚有一位有提到说因为要增加内在诱因，所以比如说有去跟媒体谈过。那像那个大学就是学校呢，就是大传系，我不知道他们会不会有教授愿意说有实习课或者是什么当做他实习课的一部分，这是有可能的吗？或者是有想过这个想法吗？这请比林有尝试。我有去过几次不同的，像是台南、台北，然后是台大、政大，然后跟科大、成大等等，还有台南大学，的确是会有课堂愿意提供机会让他们的学生参与协作。那有的时候老师或教授如果有兴趣，他们也会乐于提供这样的机会，或者是加分的机会，去鼓励他们的学生进行协作。这当然是可行的，但这个东西它可能就会是一次性的，它并不是那么的长期。那当然，科普站长也很乐意为就是长期的贡献者写推荐函等等。但目前我们没有收到这样子的
需要，倒是学生蛮多想要用这个用这个资料或者是这个专案来写报告或者是交作业的，那这样子的需求我们收到比较多。你说写作业报告，它是媒体素养那一边还是资料素养那一边？通常会是说是假新闻的研究，假讯息的研究，不是讯息的研究，不是资料科学家那边，不是资讯素养那边。其实会有资讯素养的，但通常会是想要会直接就是接 CSV 走，他们可能会直接要求要开放资料的权限。那这个资料的话，就会再另外取得资料。那通常是因为要写就是直化的文本资料的话，会在比较多的访谈跟请教。那像这种时候，我也会鼓励对方说，你可能要会希望他们来参与编辑小组，对啊，不编辑过怎么知道呢？对，OK， 理解。资料素养有，我这边有遇到就是我的学长，他当教授，他们有用我的资料来做一些machine learning的研究，当做数据来使用，因为我们是中文可以讯息面标注最干净的资料集的。对啊，这个资料集本身非常有价值啊。是，好，看紫薇有没有别的还想要询问或者是建议。没有，我目前只有想到这个。就紫薇的话，如果用白话文说的话，应该是这样的：有没有教授或学校愿意把 the Codex 编辑当做交作业或是？实习的一部分，就像某个 join 平台，好像变公民课的随堂作业了。对，公民课的老师就说，你们如果上去 join 平台提案，就算公民课的某某分数。真的，他们现在真的很多公民课老师这样做。他们似乎就会有比较多的学生愿意投入这个工作。白话文讲，这个问题是这样。他们有一个共备社群嘛，有一个共同备课社群。我这个想法真的是很不错，但我常常会发现这件事情会遇到其他的困扰。举例来说，2018年时候曾经发生过，就是有课堂好像鼓励他们投稿 Dream Visami， 所以就出现了很多作业形式、纸句形式，但不是内容的投稿。对，没错，所以其实像科普上也会遇到一样类似的情况。如果说他们被鼓励来做这件事情，那会出现很多可能品质并不是那么好的的条目出现。那研究所课程那就无所谓了，但是如果是国中的话，确实。那我想正常也会遇到一样的情况。我记得也有曾经有过课堂鼓励他们参加 GMB 黑客松，然后他们大概11点完看到点心之后点完名，他们就离开了，还说我们要不要先打个卡？那我会觉得，可能像以老师来强制性用鼓励的方式进行这件事情的话，我目前还是觉得说，好像，会遇到蛮多障碍的。就是可能会变成是，反而编辑要再花一些心力去做这些事情。对，那就是别人是要对这些这样子的东西，可能会变成是编辑反而会有一些 burden 要处理它。对，所以另一方面是我们其实过去我们也因为这样子，我们有调整小聚的形式，就是例如说，当我们演讲的对象是高中生的时候，我们可能就不会把他们导向到实际去撰写辟谣回应，而是请他们对回应按有用跟没用就可以了。对，因为我们过去就有发生过说，就是请他们写辟谣回应，可是那个场合可能是大家不太情愿来的，有些是被强迫来的一些，然后的一些活动，然后年纪也比较低，所以他们的辟谣的回应就变成是我自己以及比邻后来一篇一篇去找说他们到底回过哪一些，然后再重写，然后再接一个新的回应上去，这样子就会稍微辛苦一些。讲到这个啊，我又有一个突发奇想，不知道可不可行，就是讲到被强迫啊。我们有一些，如果你犯一个小错小罪哈，会被罚那个社区劳动啊。社区劳动，那我看这两天刚好有几个被警察抓去起诉，要去检察官那边，就是传那个假讯息嘛。啊，我猜他们可能罚的有点轻还是什么？啊，这个有可能变成社区劳动一种嘛？酒驾洗大体的概念。啊，就是说你乱传假讯息，那他妈你就来做这个那个啊，然后要通过检核之后，你才算是服务完毕这样，这有可能吗？
我要看政府那边怎么配合合作吧。我觉得就是如果很有有趣的解决想好法。像就可以，只是就可能不会是我们这边。它有两端啦，一端是法务部那边，当然要同意说，譬如他要命社会劳动的时候，他就列为一个植树的项目。那另外一个就是你会面临说，这些来劳动的人，他们是很会传假讯息，是代表说他们就是强盗，就是很好的官兵这样子的概念。那还是说，你们还是要从这个警察角度，又要去检查这些这个小偷到底会不会抓小偷这样？我觉得训练课程是一定要，就是我们办小聚或是比邻去演讲，它都会有一些初步的查核的训练。那势必我们一样还是要做一个训练的课程给他们，不管是我们先录好影片给他们看，或是我们有一个线上的教学。对，但我觉得问题会是前面提到那些法务部同意的那些手续会比较是困难的部分。OK，这个跟那个白帽骇客灰帽被抓到必须从良变白帽也是同样的概念。OK，燕宁有没有什么想法？除了这个之我没有什么特别的想法。外 ，OK，我觉得这个"空手而回"这四个字哦，比较怎么讲？因为我们在讲的是认知剩余嘛，就是说它多出来的一些时间。那但是这边讲不空手而回，讲的是它已经有 intensity，就是说它已经花了相当可观的时间上去。那本来这种就是 engagement level，本来就不可能只有最弱，就是只按有帮助没帮助，跟最强就是要去做完整的讯息查核。任何一个社群，如果只有这两个 level 的话，那很快会化石化。其实我今天一早跟那个 Wikimedia Foundation 的一堆人，他们有一个 fireside chat，也聊到 Wikipedia 的这个情况了，是一样的。所以他们就必须要不断的办一些在中间的东西，就是我本来每天只是花个我不知道4秒钟 forward 讯息，那我有4分钟的时候，我多按对我有没有帮助，我多有40分钟的时候就要找一些事给我。但现在我如果一下就需要4个小时，那我大概没有4个小时，那就是说往前往后都要能够移动了。我想这个才是最重要的。有这个所谓的 ladder of engagement 之后，其实这个激励很多都是好像成就解锁那样子，它可以是纯内在的。因为engagement theory 里面有说，就是它事实上是互相抵消。当他已经愿意 internally 花，好比方40分钟每天上来的时候，你付给他钱，他反而开始算他的时薪，然后觉得说这件事情好像我可以去做别的事情赚钱。对，但是这个也不是说什么东西都不能够有对价，而是说有对价的那个东西必须要很精细的挑过。那才有用，不然其他的我建议都是给一些，就是我们所谓的非竞争财啦，就是不是你多一块就少一块的东西，其实小贴纸就是最好的非竞争财，但是就是还有很多别的东西，对，那所以我觉得 engagement theory wise，我觉得我们还是要把贡献者分细几群，而不是像现在我乍听之下好像只分两群的这种感觉，就 periphery 跟 core，然后其他人是 free rider。的这种分法，所以这是比较大的了，比较抽象的一个观察。那另外一个是说，你们跟 Trend Micro 的这个破局，其实我觉得蛮可惜的，因为 Trend Micro 它有很多别的服务嘛，别的价值服务，165的服务啊，这个一堆有的没有的这些服务，所以我在想的意思是说，因为你们现在是用 copyright 去掐它。那他当然没有别的办法嘛。那但是如果我们现在，就他的导流有什么别的是 Trend Micro 可以给你们，你们也觉得有用的东西，如果不是这个 Link Back Conversion，你们跟他换什么别的这样？我们其实原本有一个提案是还没有实做完，所以还没有跟他提。就是 Line 有一个东西叫做 LIFF，它是可以在 Line 里面开一个。就我们最是近很熟，因为几管家的扫码器就是这样做出来的。对，对对对，
那因为这个 LIFF 也不只是只有，例如说集管家开发 LIFF 在集管家里面可以用，其实在外面也可以用，它就是一个一般的 web page。对对，所以其实老实讲，我就想说，我们正在做的东西其实是干脆做一个 article 的 LIFF。那它点开的时候看起来是在，它还一样还是在，就是防诈达人，因为防诈达人他在意的是他的 U 叉 flow 嘛，他不要出去了回不来嘛。如果他们可以接受 Leaf 这个方案的话，其实这是泛用的，对不对？因为你们这个 Leaf 它也可以放在别的 Mobile Web。 我随便讲啊，我们的那个 PWA、现在有非常多、现成就已经可以安装到手机上的东西，所以其实你们的这个、Mobile Web 的版本，它其实也会变成类似手机上的一个小程序的那种感觉。 你知道我的意思吗？对对，那我觉得这些都蛮好的，因为等于是他把你们的互动模型从被 Google 找到以及 LINE 加 Covax 之外，又多了第三种，比较像是我们叫 Social Object 嘛，就是绕着某一个特定的文章或绕着某一个特定的讯息而可以、单独分享的小卡片那样子的东西。嗯嗯，是，其实确实是之前这样的，不过当然就是这个地方我们还在写，等于是因为它等于是我们自己要写code嘛，它原本是我们原本的要求是，哎，他们那边放一个line URL string 导到 Codefest 就好，那这样的话他们省事我们也省事，那现在就变成是说，我们还是要给他们一个 URL， 只是那个 URL 是一个 LIFF 的 URL， 然后他们好像可以过内堆，那我们就做。只是变成是说，那我们可你们自己也可以用嘛？我的意思就是说，你们不也是一个 bug 吗？哦、对对，我们自己也可以用。所以这个不要讲成好像你帮他客制化，因为就是说，对我来讲，这个意思就是说，你们的缺乏多一个互动 modality 嘛？嗯嗯，不过就是还在做，我们是有话啦，因为是觉得说，确实是把它做成自己的，就是比如说我们缺乏的 URL， 我们自己的。就是讯息回应回来之后，我们使用者如果在自己的缺乏按分享出去的时候，其实是可以做成一个分享的卡片，然后那个分享的卡片点开就是这个 LIFF。对，这就是我们之前说 notice and public notice， 这叫做什么 contextualizing service 嘛，就是说它里面还是包着假讯息。可它已经是灭活过的病毒码嘛，你用这个重组疫苗技术、把外面包了一层壳，所以它就会形成抗体嘛，对不对？差不多就这个意思嘛。所以 我会觉得说、这个是即使最后 Trendmicro 没有用这个方案，这也让你们跟别的缺乏我乱讲了几管家之类变成很好谈。我觉得这个对你们的就是 horizontal BD 是非常有帮助，而且这也比较符合我刚刚说，就是他在别的 flow， 好比像说集管家，因为集管家里面也有一个打假，他也有一个假讯息即时查核，他应该是 TFC 嘛 ，TFCC 串过来嘛，对，但并没有什么理由他不能开你们的 leaf 啊。了解，对，那可能现在的状况就会是说，刚才这个其实比较偏向是在我们刚才讨论到的。跟下游缺 bot 的部分，那可能就是它等于是，这边是可以解决到说，就是说它会让上下游变得不明显，就是它的下游也变成一个协作器，然后你找一些比较没有那么 heavy duty 的给这些人透过 leaf 做。哦，对，其实回应的部分是我们想要从 leaf 里面收到的，啊、就是会希望赶快它让按这个有没有用。对对，不过然后回报补充也可以啊，就是很多人很愿意啊，其实他只是现在没有地方贴而已、啊。嗯，只是就是最后要把它再导向到写回应的话，就是 long way to go， 我可能就是确实就是因为它是一个比较 hardcore 的互动模式、啊、可是我觉得没有那么悲观呢、欸，因为你们现在回应的编辑界面是什么？网页 only 吗？网页，对，网页。那我如果是在 LINE 里开这个，就是等你来答，这是可以用的吗？是可以用的，有做 mobile， 只是比较。对，我的意思是说，大部分人是用我想补充，然后贴一行嘛。不会是贴一行，因为我们查证它，你还是要提出你的理由和你的 reference。那你在 mobile 端也可以做这件事情，界面是有的。欸、但我想补充，我刚刚随便乱打字数一够就可以动了、啊。
我想补充是这样子它的，是就回是报的意对，思啊？不是吧？它是回报，就这边做完之后，我们的这个多少人想增加去想知道这个东西会加一，就是这个我想补充，其实在我们的概念是，它是我是一个问问题的人，然后我补充说我之前讲了什么东西，然后这个不算是，这比较像是 comment 的概念，就是是吗？我自你己查不知就是道。你的 prompt 是，请分享你查核到的相关图片、影片以及报道资讯呢？哦，这个其实是这样子的，就是我们对。在 Linebot 这，我们在网站这边写的东西是让他比较想要回一些，就是查到一半的东西。可是，在 Linebot 那边的同一个框框，我们在那边的引导讯息是，因为赖请打你字，分大享。家打很慢，这样吗？对，或者是我们对 Line 使用者的期待是，我们只要知道说他到底觉得哪里有假就因为好。他在可 LINE 是上对，会一直被打断，对对。然后另一方面，其实是我们自己在做查核的时候啊，哦，这个是我们其实如果是 mobile 版的话，就是它会变成这样子，是有做的，对啊。只是就是其实查核这件事情，其实会回到查核这件事情本身是非常需要很多的 multitask，就是你会查好多好多的资料，然后到这个地方来，就是一项一项的贴上来这样子之类的，所以可能也不只是 UX 的问题，UX 已经 tune 过了，只是变成是说。最后还是回到说，查核这件事情在本身在手机上本来就不适合，因为它真的需要很多的 multitasking，就是要，就是说，就是它就是查核的时候过程，其实就是我们会需要知道说，哦，它原文长怎样，然后思考一下说，哦，原文它这样的话，那它的背后情绪是什么，然后去找很多很多的资料说，哎，现在有没有人在针对这个情绪做回应之类的，然后再把它贴回去。我理所以解，我我自理己在解。手机上面做，就是要一直切，一直切，一切，很累。不，我理解。可是你解释了的是我要查核辟谣那一栋嘛？那哎，对我对对。在解释的是撰写新回应的那一栋嘛？这两个应该是不一样的东西吧？哦，查核跟撰写新回应是同一个。同一个。对，然后我想补充就是，我想补充的东西，它不管写得再好，它都不会变成 Chatbot 的自动回应。因为只有这个回应，我要查核辟谣的这个回应才会变成是 Chatbot 的自动回 It's not very clear。那应。不是很明确，知道我想补充没有这个效果。了解。在 LFF 里面是有特别是想要设计是把它拆开来了，对。不过那是因为我们在思考说，在 LFF 里面，他比较想要看到的是讯息跟回应，然后这种网友的补充是。在完全没有有效的回应的时候，我们才会把它放开来，就是让大家至少知道说大家对这个讯息的想法是什么。理解你的意思。对，这个是在 Chatbot 里面的字，然后我们把它重新排在 LFF，可是距离实作还很远。好，看紫薇刚刚或叶宁听了这一堆，有没有想到什么新的？我看你们有在讨论，虽然 mute。我只有其他信插进哦，来，不所好意以思。OK，但还好吗？我是谎好称这样，OK，子。了解。我还有遇到新的问来。题，是这样的，就是我觉得这个专案可能不够有名，所以当我打电话或者是去联络可能府方、司法院，然后1922等等，就是我很容易就是吃闭门羹，我没有办法进行到一个比较良善的事实查核状况，这件事情让我觉得很困扰。我希望我可以获得，就是，我那么明确找到就是适合的窗口来回应，然后不然我常常会觉得，作为社群的参与者，他其实就是回归到社群，我就是个一般民众，我很容易遇到一般民众就是被轻易打发的情况。那所以呢，你们要成立协会吗？哎，我不是乱讲那 哎。我是很想要成立法人的，只是需要一些手续的准备。对啊，社团法人真的假的协会？所以有协会就可以让比邻去跟公家机关做查核联系比较顺利要吗？看名字了，名字要取得威一点呢。是名字的问题吗？我每次到名字，我都觉得非常非常的尴尬。我说："请问你是哪里？"我说 "Co 对，真的假的？"对方都会很错愕。对啊，coffee 怎么我讲一讲，coffee 怎我么从。写？对，哦，还要加 s，不然是泰国的。好，我讲公家机关的
错了，就第一个它的名字要威一点，那第二 Colfax 看起来太像一个网络上面的某某不知名的来源，那我是不知道说台湾市查核中心跟你们的合作关系如何，如果他愿意名字借给你用，他们的听起来就很符合公家机关这个接洽的对象，纯粹是我的经验就会这样子。了解。对，而且他们本来就是两个协会嘛，就是媒观跟优质新闻嘛，我没有记错的话了。对啊 ，TFC 独立了。我知道，我理解啊，但是他们一开始是 Incubate 在那边呢、啊，然后取一个很威的名字啊。所以我的意思是说，它也可以是某种 incubation 啊，就是你可以放在某一个现有的 NPO 里面，但是你挂自己的真的假的这一块牌子嘛。事实上 ，in a sense， 你们用到 OCF 的法律资源，就已经有一点点这种感觉。但是你们现在也不会用 OCF 的名义去谈，对不对？对，我们只是签合约等等还是需要，签合约等等签合约还是需要，所以之前那个某媒体也没有完全用完 OCF。OK， 好。那我会觉得真的啦，我觉得某一个就是某一个前缀还是很重要的，就真的假的它可以是一个专案名称，就像防诈打人是很棒的专案名称，但它前面如果不讲趋势科技，我看没几个人理它。嗯，那政府的单位作为我们的上游，这件事情是可能的吗？上游、哦，你说这个母组织这样主动，就是主动针对，比如说美玉仪现在是不是台湾走着桥股份有限公司美玉仪专案？对，他现在被 Husco 哦，对啊，那你看，就是你看，大家都做类似的事情，他用 Google Look 美玉仪，对啊，就是 Google Look 美玉仪嘛，对啊，那所以就是说，我觉得你还是要有一个前缀，这样。其实我们以前没前缀的时候就挂 G0V 啊 ，G0V 还是有人认识的，对啊，嗯，对 G0V 真的假的？了解。哦、我想问的是说，政府的单位有没有可能成为，可不可有没有机会成为我们的上游？就是相关的，比较像你们的工作的政府单位，而且还有独立性。监察院吗？好像也有点怪。或者说他们以政府的角色来回，但是因为我们是一个开放平台嘛，那其他人觉得政府说的是有问题，他也可以来反驳。但比如说，至少我们会有一个官方的回应，是会由政府自动的进来的，而不是我们还有编辑去把这个资料配合在一起。就是说，从我如果是 TFBA 的查核者的话，第一个我会想要知道这件事情。如果这个 Workbench 给我这样子的 context， 这个对我个人是有用的。那第二个，我如果发现我手上有 context 缺的一部分，然后 Colfax 也是一个很简单的方法让我补充 context， 因为他们内部未必有这种互相补 context 的系统，你知道我意思？对，所以就是说这就。我不确定这要怎么开始谈，因为你要先了解他的工作流程，但是至少处理的这件事情的性质是最没有什么机密性什么可言的。嗯，了解。而且我看你们上面也有大量的蜂蜜跟什么一起吃，这个真的是对超、就是、万年梗，对，没错，最基本的一种谣言类型。那政府会有相关的计划吗？不管是研究计划或是研究跟民间的协作计划，我最近还没有听到有什么新的研究计划做这个，很多都是学术的了。学术的就是老师们的研究，中研院或科技部那个也许有一些吧。那而且对，那都是 GRB， 那都是公开的，所以就是我并不 personally 知道那些研究者。对，但是 internally 我们现在好像还好。对，我们现在比较还是在弄 human over rumor 这些东西。对，了解。
然后之前比林有遇到一些问题是关于比如说使用我们第三方却不了解我们跟第三方的关系，甚至客服找到我们这边来。那我觉得在我们的媒体 PR 上的宣传上可能还需要一些努力。那不知道在这次疫情的情况下，我们有什么好方式可以再透过一些渠道再得到一些比较好的曝光机会？意思是你们也要来当十连的扫码器了吗？什么意思？我们这几天都在谈那个所有的可以 LINE 开 Leaf 的都加一个扫这个简讯十连的功能。那像之前某个防疫冲冲冲嘛，好像之前有在谈，不确定会成了。疾管家是当然很感谢，而且疾管家因为他在 G0V 嘛，所以他也说他会把他的那段 scanner open source 出来。其实它全部都是 client side code， 你不 open source 你就稍微自己拿另外一个 open source library 改几行，其实也就一样。对，那但是我觉得 这其实是一个很好的模式，就是说因为 Leaf 是 open protocol， 是 web based， 而且当你把前端 open source 的时候，它也没有后端可言，所以这样，因为后面的 API 是到同一个 API 嘛，你不用自己重建 API， 所以这样子的情况下，它就可以变成是大家都觉得自己在跟最相信的那个机器人互动，但是事实上是共用 data lake 的那个情况。对，那所以我不是真的要你们扫码，不然那个什么唐凤脑控什么又要对要来了。对，其实可以 ，WiFi 蛮简单的。哦、是吗？ Okay. 我想到的是会有比较多人愿意按那个我们 LIFF 的那个 accept。啊，真的耶，有道理。全全，对，因为那个开就是要权限啦，然后这样子会让更多人愿意按那个权限。嗯 ，OK， 有道理，好，行，啊，那一段反正 open source， 你跟 Frank 要，如果这个你想要重写就重写，那个任何人都五分钟就可以写得出来。好。但是确实，因为你要他的 initial engagement 有足够的动力了，那他那一关过了，才有可能 contribute 到新的 social object 上。所以那个画面永远是最最难过去的，对。嗯嗯 ，cool， 好，好像可以，哇，先研究一下。OK， 所以今天好像都收敛到一大堆 line bar 中间横向整合，对，然后跟一大堆后端互相当 workbench 的这两个 solution。嗯嗯嗯 ，OK， 好，这边没有问题了，还有什么其他的想法吗？我没有啊，非常感谢。那我想我觉得我们这个 context 真的蛮多的，所以编逐字稿可能要编辑很久，是不是？我就 YouTube 给你们，然后我放 unlisted， 然后你们把要怎么样雕的时间码给我，这样。Okay， 嗯，好，好，好，谢谢。OK， 那就先这样喽，拜拜。好。